永康、薄熙来共享情妇，还密谋夺权。随着中共重庆市前市委书记薄熙来下台，中共高层的斗争与丑闻越揭越黑。薄熙来与担任中共政法委书记的周永康关系密切。据说周永康上周在中共政治局会议上，呼着向总书记胡锦涛认错，也到前总书记江泽民家中认错。他说和薄熙来密谋，由薄接他政法委职位，并利用媒体抹黑，将即将接国家主席的习近平拉下台，必要时更会动用武力逮捕习近平。两人的如意算盘是由薄熙来上位接任国家主席。周永康还长期接受薄熙来提供美女，薄熙来在北京提供6处行宫让他享乐。周永康幸运墙被外人讥讽为百鸡王，他和薄熙来两人甚至共享情妇。据说薄熙来曾将一名女歌星情妇转赠给周永康。外传中国女演员马小晴也是薄熙来的情妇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